头头的，我是阿文。Hello， 我是阿俊。然后我们有常客，Hello， 金金。今天要带大家探索的呢，就是 Bukit Saga Hill， 或者又称英雄山呐。这个类似位于 Cheras 或者 Ampang 的位置的一座山，可以 park 在 Jalan Saga 24附近的那些 junction， 或者看到附近一些住宅区，哪里适合的话都可以 parking。可是这一区的话嘞，因为它是住宅区，所以 make sure 你们 parking 的时候不要 park 到那些 owners 的 parking lot 咯。就 observe 一下，看到那个 area 可能比较适合，either是旁边有一些 lorong 的位置都比较适合的，不要 park 在 direct 人家家里的门口啦。因为我们虽然是来爬山，可是也要 make sure 不要打扰到附近居民的一些生活习惯这样子咯。好，现在我们继续带大家看一下这里的路况啦。所以你就看到它其实 next to 一个住宅区的一个状况的。好的，所以刚才一进来的话，你会看到那个拿督公那里 enter， 然后 enter 了过后，一路就会讲很多这里的 residents 种的不同的，算是一个plant lanes or herbal lanes， 因为你会看到一些香茅啊、斑斓叶啊、竹蔗啊、banana tree 啊，你会走过那一条小巷间，然后才会到达下一个再继续上去的啦，就是那边，看到吗？再从这里继续上去。好，我们再继续 explore 吧。Saga Hill 整个路呢，大概是一个3.9个 kilometer 的路，然后它是位于海拔410米的一个高度这样子，所以算是一个小山这样子咯。然后在这一区的话，其实Saga Hill、Apek Hill 还有 Ketumbar Hill 可以称之为 Cheras 那边的三兄弟啦，其实都是 interrelated 的一个小山丘这样子，所以都是很适合大家 weekend 来爬一下的。一堆崎岖的小路过后，你会走 underneath 一个highway 这样东西，然后 after that 再继续往前走，你就会看到，好像是入口哦。然后这里就有它的 staircase， 蹦蹦蹦蹦蹦，就可以跟着上去了啦。好 ，Saga Hill 的入口呢，就是从这里正式开始了。在这里的时候，不忘往后面看一下，你就会看到一些 KL 的美景，然后就可以跟着那个 staircase 一步一步的往上爬了。基本上它的那个 step 都是很明显的，我们只需要跟着那些 hikers 之前 build 下来的 trail， 然后就跟着走就可以了。所以它整个路段其实都是很明显的，就是不要自己去开发自己的小路啦，只要跟着走的话，基本上都不会迷路的。然后中途也是有一些 pit stop， 也可以让你休息一下的咯。经过这样一路一直往上爬的状况，大家应该很好奇我的状况了啦。来，我们来看我们的朋友。这边是第二个亭。好，基本上刚刚从上山开始，它就是一路上，再一路上，所以中间跟它有一个停，过后就来第二个停，这里了过后，这边就再继续上了，加油！第二个停休息过了，继续看我穿黑黑的样子，就。我们现在其实要带大家看一下，这里就有另外一个分岔路了。在这里它有一个 signage show that 是去 lookout point Jalan Hulu Langat 的方向的，或者是如果不要选这条路的朋友呢，还有另外一条路可以选，就是我们走的这一条blue color arrow 的，这个就是往 Saga Hilltop 英雄山顶的方向了。所以因为我们没有要去 lookout point， 所以我们就往右手边的这个方向，就让我们直攻山顶。来到第3个休息站，其实它就是这个标高铁塔，或者又称为 triangulation stations 啊。除了是拿来给 hikers 就是拿来拍照啊，当做已经 reach 到一个 point 了之外呢，其实这个 tri stations 也是在20世纪初的时候拿来做GPS 定位的。所以它这个是组合了三角形的测量的一个网络。在马来西亚的话，大大小小大概有1205座这种 triangulation station 的。经过43分钟的努力，我们
终于有到达这个三角形了，还有多1个小时我们就去我到Waterfall。其实一路经过第3个 station 了之后，其实它的路都是比较平顺了的。现在我们就大概看看一下我们的 coordination 那左边这个方向就是 triangulation station， 那我们该来的方向了。然后右手边的方向呢，就是可以直攻我们的英雄山顶的方向啦。所以在这里的话，往右继续走，我们就可以往那个 hilltop 出发了。然后在这里有一个 mini 的 roundabout， 来大家我们来环绕这个 roundabout 一圈。一个 mini 的 roundabout， 所以在这里的话就有不同的 directions 哦，所以它的 signage 都很明显的，只要你们跟着它跑就可以了。所以这个 mini 的 roundabout， 不止在路上看见，我们其实在森林也是可以有 roundabout 的。其实这里的 signage 都很明显的 ，whether 你是要去 waterfall 还是要去 Saga Top， 它都有很 clear label 啦，所以只要跟着那个 direction 走就可以了啦。上到我们的英雄山顶啦，这里有不同的 stations 啊，它有这些 hammock 的床，然后 after that 有不同的 station 哦，有吹水掌，然后也是有新家展，然后也是有很多那种 DIY 的 sports equipment， 比如讲哑铃啊，或者是那个平衡木啊，或者是那些monkey bar 啊都有，所以基本上就是有一堆的不同的 facilities 啊，可是蛮多，大家就可以看到even有健康步道，所以可以来 explore 一下啦。一路上是 slope 着上 ，but after that 就是下的时候有另外一条路啊，所以我们等下在里面 explore 另外一条路。Okay。这里可以下，这里可以下，两条都可以回的。OK， 我们现在选择走这里，那刚才我们上来已经是打另外一条路上来了的。OK， 他们讲，如果刚刚另外一条路是走得要死，这条最多是 Masuk Hospital， 所以就是比它好一点点啦。OK， 所以我们继续 try 我们 Masuk Hospital 的路。所以基本上我们选另外一条路下山，你会发现到其实它的路况跟我们上山那条路差不多的，就是也是有很明显的梯级，然后它的路也是蛮阔的。唯一 part 比较难的嘞，基本上就是到我们下一段这个啦，就是有绳子这样子拉着下，这一段我是觉得下山里面最斜的那一段路啦。然后这里的话嘞，除了这一个option 我们走梯级，右手边这个就是你也是可以拉着绳子，背后朝下这样子往后这样子下去咯。这个的话也是有另外一个 hiker 我们有看到他是用这条路的啦，也是可以挑战一下的，如果你们是要explore 的话。我们选择这条下山的路嘞，基本上它只有一个resting station 罢了的啦，它就 unlike 另外一条路，在这里你就不会经过那个 triangular stations 哦，然后经过这个station 之后，你再下到去基本上就是那个 base station 晓得啦，就是我们一开始第一个遇到的那一个resting point。我们下到了，那继续下去多一下就真的是到底了。OK。刚才有这两边哦，这两。OK， 我们终于下到山底啦！你看到吗？后面有一个 KL Skyline 的 view。其实这里的 view 呢，应该是这里的 view 是最美啦。
上到去其实也没有什么其他的 view， 所以一来一回我们大概不到5个 kilometer， 然后用时大概是2个钟头这样，所以是不错的一个 weekend 的 hike 的啦。所以我们刚才就从这里上啦。OK， 好的，感谢大家，请记得按赞。订阅和分享哦，拜拜。